小月宝们长大了，需要更大的空间。把挡板撤掉，一群好奇的小崽崽们围过来。小皮猴的年纪需要自由的奔跑，挡板撤掉，给崽崽们更大的空间耍。猫爬架安排都是低矮的设施，保障崽崽们的安全。来感受小崽崽们的活力。对新的设施兴趣盎然，崽崽们肉眼可见的快乐，都快控制不住自己了。猫妈妈一直盯着崽崽们，操心小崽崽们。猫妈妈应该在叮嘱小崽崽慢点慢点，奈何崽崽们玩得忘乎所以，都不听妈妈教育。秋月在猫妈妈面前蹦跶，猫妈妈正逮不住小崽崽呢，被猫妈妈一把按住，好好教育一顿。这孩子是不是撞枪口上了？猫妈妈不停地叮咛，转头看明月想爬猫爬架，过去一把薅下来。小崽崽们真是活泼的不得了，刹不住车撞了。猫妈妈累得直哈哈，精神累的。无论是人还是动物，带孩子都累，为孩子操不完的心。陪孩子一起玩捕猎游戏，倾城也玩起来了。这是打不过就加入嘛。明月和月娥上去玩小玩具了，明月好会玩哦。开饭喽！在向猫饭慢慢靠拢了。今天吃3种肉，鸡肉、鸭肉和牛肉。小朋友围在一起吃，6个小脑袋整整齐齐，吃饭嘎嘎响。陆续有崽崽吃饱了。龙月和月亮收尾。吃饱的崽崽认真洗脸做清洁，洁癖精从小养成。小月亮也认真在洗脸。月娥又跑去吃饭了。小月亮毛毛碎碎。明月还是喜欢待在姥姥身上，
大厅的崽崽们也开饭喽。王妃在等待了。抓贪玩的崽崽来吃饭，又去玩去了。王妃的孕肚已经很明显了，每天都有认真吃饭，最后一胎了，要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的。下期见喽，拜拜。你捂着它干什么？让它看。乖宝宝。小猪，小猪猪。乖宝宝，往上躺一躺来，来，来上来来，对，哎呦，乖宝宝，躺下吧。哎呦，好可爱。嘿嘿，小家伙，来吃饭。不要揪。这个，来，金银花，再停住。还有老大的舌头，小舌头。
哇哦呀，啾啾。来，嗯，哎，好可爱，玫瑰，嘿嘿，小玫瑰。没事的哦，舔嘴巴了，没事的哦，乖乖。呀，突然不想穿。OK。好了，真不错。哎呦，你可不敢乱动啊，乱动有点大一点了啊。没事的，没事的啊。好。上来了，哎，真乖乖。看看，特拉布，嘻嘻，乖得很呀，宝宝。哎呦，西西过来了，西西也来了，宝宝。哎呦，西西好可爱。小脑袋瓜。哎，乖乖，睡觉去呢。睡吧。好。
来吃饭，快吃你的，吃你的。吃吧，吃吧。乌拉回来，乌拉的饭，快来吃饭。啊，没事儿。你先吃饭嘛，啊，一会儿再说。先吃饭，先吃饭，下来，快，快先吃饭嘛。How many days I haven't kept in touch with you? Do you remember the conversations too? Imagine the picture of we first met. Is there anything different to you? The air's turning cold. Flowers.快吧，乖乖。
1:76，11:30。嘿嘿。蛋蛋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厉害！这么厉害呀，蛋蛋。小孩，小孩，抱抱抱抱，来了，抱抱，哎，抱抱抱抱，带着这个圈圈，哎呦，带着圈圈干啥都不带劲，是不是？哎呦，才奶，哎呦，才奶，小宝宝，亲亲，给孩子饿的，只看手指头。好了，宝宝，好了，宝宝，一会儿麻烦就做好了啊，乖乖。哎呦，看手指头看得香的哟。孩子饿的。哦呦呦呦，大口吃的。哦呦呦呦呦。是蛋蛋了，乖宝宝。好乖乖，哎呦，真乖乖。在打呼噜。打呼噜什么意思？就是在放松。你又不吃，你玩它干啥？
不过来，来，吃饭。这个手势。你还要舔？好了，舔完了，小灰灰，小灰灰，哎呀，乖乖乖乖。这个。来嘛，我就想去玩，就来吧，乖。哎呀，露露想肚肚，露露想转转。小可爱。两个人。嘿嘿嘿嘿，哎呀。